正好又来天津了，我这朋友说他车门子有一点点异响，当然我坐车上听了，我觉得这异响我是能接受的啊，不是说替厂家说话。还有一个办法，大家可以尝试试一试啊，有可能会管用啊。那么其实想的话，其实就这个胶条，这个胶条和这个胶条有一定的，因为在颠簸路的时候，有的人会蹭。那么大家可以看这个啊，来看这个小舌头，哎，对着这，看这个小舌头，大家可以看这儿一个刻度，这3个刻度，这边有3个刻度。啊，尝试着把这个两螺丝松一松，这个理论上这是可以调的，往里啊调一点点，调个一两毫米，你再试一试，管用不管用？我觉得可能会管用啊。你看后面这也是一样，也是这边后边呢，这也是上面有一个小齿，下边有3个印儿，你可以先拿马克笔画一个印儿，然后把这个呢这小舌头呢往里去调个1-2毫米。那么这台车呢还是上次的我们那台高配啊，这兄弟买这个高配，那么这兄弟现在也是不着急改。还是那句话，跟你的车友玩半年，玩明白了，你再想着怎么去改。